不咬人的虾。吓一跳！等一下，我有病咬我呀！他不会咬你，倒是怕你咬他。我死胡萝卜，奶白菜，和他芝麻丸。我还要一个，一个就够了。也吃哦。先来个小芝麻丸。我不一个吃。可以吃。请问我不吃吧？那你拿出来布条，还得给你放回来。妈妈，妈妈就不会咬人吗？他不会咬爸妈妈的。妈妈。你吃东西好骗你哦，真的吗？嗯，知道。谢谢。妈妈，妈妈，你受伤了吧？我没有受伤。妈妈，你还是小心点哦。包壳玩具。不会咬的，琪琪的。现在是你要咬他。哎呦我的妈！真好吃。真好吃啊。嗯。我要吃这个胡萝卜。好的。蔬菜端上。还有一个海苔。肉松，海苔。谢谢你妈妈。不要讲解，没有用。不知道他在想，听听他接下来说的话。妈妈，爸妈，不可以在这里。搞定收工。